娱乐圈当中呢，提起甜蜜夫妻档霍思燕和杜江，绝对算得上是一对啊。那么今年呢，两个人一起参与了电影《罗曼蒂克消亡史》，逮着机会呢，霍思燕总是会猛夸一下自己的小丈夫。这不，面对我们的镜头，她又开始夸上了。曾经发掘过李安、蔡明亮等大牌导演的徐立功，近日在上海举办了由自己监制电影的个展。2011年，被徐立功钦点出演了电影《饮食男女二》的霍思燕，当天也特意来到现场助阵。今天事隔几年吧，再次见到他，感觉好像，时间都停止了一样，非常的开心今天。别看如今的霍思燕已经是个淡定沉稳的人母，其实当初在接拍《饮食男女二》时，她对于和台湾地区电影人的合作还很陌生。因为我是第一次去台湾拍戏，其实好像有一丝的孤单，但是真的是我想多了。然后那一次的合作非常的温暖，记得郭雅蕾老师也对我非常的好。我还有记得有一次我们拍通宵，然后拍了一宿的夜戏，天亮了，然后徐老板就说，那我请大家去吃早饭，非常非常的温暖的一个剧组。这部面对如此体贴的影坛老前辈，霍思燕也不忘把老公杜江一起带着，拓展一下人脉。或许是由于霍思燕成名较早，年岁也比杜江稍长，这对姐弟的组合一直被外界贴上女强男弱的标签。不过对于外人的眼光，霍思燕却毫不避讳，不仅时常给杜江提供资源，还多次与老公同框亮相，一起造势。今年两人合体出演了华谊年度大片《罗曼蒂克消亡史》，每每提起电影，霍思燕总会走心的夸杜江一番。我老公眼睛比较大，然后在荧幕上我也第一次发现他这么萌哒哒，就是发现他又可爱了一些。这部虽然当天出现在我们娱乐新天地专访镜头中的只有霍思燕一人，但杜江依旧是聊天话题不可或缺的部分。我老公在里边演的角色也会让观众印象非常的深刻。其实我在这部电影里只是他的绿叶，然后他是这个戏的主角。看到他在影片里的那一幕一幕，其实我还觉得挺让我意外的，可能我生活中从来没有见过他这样。虽然隔着屏幕咱们都能被这股甜蜜劲儿感染到，但霍思燕却全然不知。他甚至还突发奇想的把这种合体秀恩爱的拍摄体验当成了维持夫妻感情的不二法宝。因为每次都好像要放掉霍思燕，然后装进一个新的角色的一个灵魂在身体里，所以两个人每一次都还挺新鲜的。虽说杜江在霍思燕眼中哪儿哪儿都好，但她身为处女座，身上那股耿直认真的劲儿，却让霍思燕在拍完《罗曼蒂克消亡史》之后有些后怕。哎，侬家哪能介大啊？介大啊？她是处女座，我其实这一点还挺烦的，因为他老常常在旁边纠正我，哪怕一个喘息呀，然后一个停顿，他都觉得不是上海腔的话，他都会指责我啊。因为我说话特别硬啊，我是北方人，尽管我是一个女生，长得像上海姑娘，但是这个说这个话还是下了一番功夫。至于好不好，对不对，那大家进电影院看。娱乐新天地上海采访报道。